太不可思议了！没想到国内还有这么宝藏级的火车呢。坐上这趟火车，不仅能够慢慢享受祖国的大好河山，同时这更是一列跨省卖菜的乡村集市，直接就可以品尝到果农刚采摘下来的新鲜水果。那今天早上咱们就从这趟车的始发站湖南怀化出发，体验一下这趟跨省卖菜的绿皮车，感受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人间烟火。这辆车的车次是7272次，由怀化开往梅江方向。车次前面没有加任何字母，就证明它是一列特别慢的火车了。比较有意思的是，这趟车全程只有178公里，但是它却跨了湖南、贵州、重庆2省1市，沿途会有很多湖南的老乡乘坐这趟车去贵州卖菜。虽然是慢火车，但是车厢内的环境一点也不差，内部的环境干净整洁。早上7点17分，列车驶离了怀化站。这178公里的全程，列车需要行驶3小时53分。同样的时间，如果坐高铁的话，都可以从北京跑到南京，走上千公里了。但是高铁无法触及的屯镇，它能停靠，而且价格还特别便宜。这178公里的全程仅需要22块5。现在列车抵达中途第一站七天坪，像这种级别的小站的12306的列车时刻表上是查不到的。从这站开始，浩浩荡荡的扁担大军就开始上车了。每节车厢有个最大的亮点就是这个大间行李存放处，直接拆除了部分座椅给老乡放瓜果蔬菜用的。第一批的扁担大军已经就位了，等会儿咱们就可以逛大集买水果。这可真是太哇塞了！乘坐这趟车不仅可以逛大集，还可以欣赏外面的美景。这回终于到了12306可以正常售票的车站了，叫做锦河站。这块是麻阳自治县下面的一个镇，我感觉也是中途最壮观的一站了。浩浩荡荡的扁担大军在这一站齐刷的上车，看那阿姨都半头白发了，挑了担子依然健步如飞。别人都焦急的等着上车，只有的大爷云淡风轻的站在原地未动，其他人都上差不多了，大爷才挑着扁担过去。这车上的氛围特别好，老乡们呢聚在一起聊天打牌，有时候车上工作人员过来，他们还会亲切的互相打招呼。与高铁上的陌生感相比，这种车真的是太有温度了。每停一个小站都会有新的扁担大军加入，这些应该都是应季的果蔬，只可惜这个季节水果样式少了点。哪个好吃啊？这个也好吃一点。这个怎么卖的？哪是那个？这个10块10斤。阿姨说这个好吃，就是看了难看一点，果然没有骗我，这个吃着真的特别清甜，连着吃了2个，感觉比在水果店买的好吃。经过了近2个小时的运行，列车抵达了铜仁站，车上大部分乘客都在这站下，还有浩荡的扁担大军将会挑着担子去铜仁卖菜。